又到了山海气象的时间了，明天的天气状况会是如何？我们要来请教一下气象主播老外，老外请说。学者们、资们，各位观众朋友，马爱侯，大家晚安，欢迎来到山海气象的时间。今天上半天，全台各地的天气都不错，而且呢，好到不仅高温炎热，连紫外线的强度也都很强。而今天的最高温呢，是出现在桃园地区的大园，有来到37.3度。而在紫外线上呢，在今天的最大值来看，不是有过量级就是危险级。同时呢，今天的天气变化速度其实也是很快的，因为呢部分地区到了中午过后，天气也都有了明显的变化。我们就先从第一张的卫星云图一起来看看原因到底是什么。从卫星云图上呢，可以清楚的看到，在我们东方有云，而且呢西方也有云，就连呢南方也有云。所以呢，就这个天气系统来看呢，是很复杂的。而我们呢就处在这个大低压带的环流之中，而今天呢，就是受到这个东方这一块低压云系的影响，而且呢它目前也已经增强为一个热带性低气压了。不过就目前的位置呢来说呢，已经不利于它在发展，不过原制的气象团队会持续的为我们的观众朋友来做观测。而今天呢，受到这个低压云系的关系呢，所以再加上这个午后对流发展旺盛的影响，中午过后呢部分地区就下起了午后雷雨，而且呢北中南都有地区在下。而今天呢降雨最多的地方呢是落在了这个屏东的麟洛跟长治地区，一个小时的时雨量呢都有接近到40毫米，不过随着时间现在呢也都缓和下来了。不过呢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到了明天的天气的时候呢，会跟今天很类似的，也就是上半天是好天气，但是呢到了下半天之后就容易会有雷雨的发生，所以呢提醒大家外出的时候就要多加注意。另外呢，今年的第六号台风康森，因为目前呢距离我们还很远，所以呢在图卡上也都还看不到，而就目前的观测呢，它会持续的向日本来接近，对我们也不会有太直接的影响。而关心完了天气上的变化，至于明天在温度上的呈现又是如何，我们再从下一张的地面天气图一起来看看明天在温度上的呈现。而今天南部地区的高温其实呢也不输北部地区哦，因为呢最高温呢有达到34.33度，地点呢是在这个屏东的恒春地区。而到了明天呢，可以清楚的看到这个热带性低气压的中心位置呢，明天就会来到我们北部的海面。再加上呢，这个因为它存在的关系，海面上的风浪也都跟着增强了，所以呢要提醒在海上作业的渔民朋友，明天呢除了要注意这个海面上的风浪变化之外，也要随时注意自己的安全。而明天的风向呢主要还是以这个西南向的风为主，所以呢明天的温度跟今天相比变化也不会太大，所以呢总的来说，明天全台各地的最高温呢都会在34度以上的水准，其中呢特别在西半部地区甚至会更高。所以呢提醒大家，明天外出的时候，防晒的工作除了要做好之外，也要适时的补充水分，避免中暑。至于更详细的天气预测，一起来看为你整理的山海气象。Thank you.
一个礼拜到今天已经过了一半，而未来的天气在中午过后都显得比较不稳定，所以呢，提醒要外出的观众朋友要多加注意天气上的变化。这就是今天晚上到明天的气象预报。